Abraham 细佬，响唐山广府大戏一边，最少有三斗大老官俾人叫做老伯。好似阿爷之前介绍过罗家英个老爷，罗老伯罗家权半夜三更踩落扮扮枪话屙野尿，借头借路怼冧佢徒弟唐飞虎。贵老伯就系贵名扬。第三个老伯系陶老伯，陶姓飞。呢条粪枪唔系正宗广府人，系满洲奇哈佬，落籍广东省番禺县。细细个斗机过市已经学做广府大戏。二十世纪三十年代至到四十年代初，走浮落南洋同北美洲 KO 世界 KO 到风山水起。中华民国二十一年春天，埋咗大罗天班，拉埋龙飞凤、廖秀芳、梁慧英、陈川仲、铁马，响云浮搵食做新潮香艳时装大戏。三月三十号礼拜三晚七点做茶花女。三月三十一号礼拜四晚七点做九子连环，剧情香艳，风流抵死。呢镬戏假情真，搭上咗宝珠姐露野跳救菜，拉廖秀芳向剑圣结婚，吊到佢拉佢屙咗个千金添。Boss 哥，大佬神父，抗战胜利后翻到中华民国，响省城香港演出，佢哋个粒女就送咗去上海读翻书。陶老伯啲功架好捻扮拉，武功非凡，唱腔清润，潇洒壮朗，武生、小生、文武生都隆重通杀。首本戏有唐伯虎点秋香、血浅上元灯、华阴飘雾心、白蛇传。老友记最有印象就紧系佢拉玉丹秦小离，炒生叶忽若，萧母凤合云，向中华民国三十七年春天，系省城引起轰动，过出龙凤剧团嘅香艳肉感埃及服装戏《尼罗河女王》啦。Abraham 细佬，男人搵到银子就紧系狗痕要搵靓女雕家啦。廖秀芳之前被陈飞龙骑过字俾陶老伯，已经变成老马，所以陶老伯收买另一条薄薄脆靓妹仔，唔返屋企又唔能俾家用，搞到廖秀芳哭哭啼啼死去搵班梨园姊妹肥兰拉上海梅素府，收尾拉埋十几条友夹住只扑街。陶老伯向中华民国三十五年七月十七号礼拜三晏昼三点，系女大状邓不怒律师事务所费兰上海妹廖鸟鸟做见证人，要只衰公签字。第一，要保持廖秀芳嘅大婆地位，不过准只衰公去二奶树瞓觉，唔翻屋企都得，不过唔该要交租啦，俾足家用。每个月头盛喂四盆水，另加一盆水睇大夫，合共五盆水，经邓不怒律师事务所转交俾廖秀芳。第二，廖秀芳有乜撚事，唔该只衰公要含扮烂照起。第三，喺上海读翻书果女，第日死翻省城市，佢家机中意跟边个就归边个，唔做得格格。嚼嚼。北平共匪师据大陆之后，呢条撚样就第一时间投共。佢嘅徒弟系过斗女人汤圆白云峰。